中山龙盘，石城虎踞，在六朝古都南京，市民无需远行就能找到一处世外桃源。紫金山，因其山顶经常有紫云缭绕，气象万千，故而得名。南京的夏湿热难耐，但在紫金山中却是另一番情景。苍翠幽谷间，山光与水色齐收，建筑与山林融为一体，传承着古都南京的温柔与浪漫。秀峰塔影，林木葱郁，一抹明艳的水中芙蓉隐在山间，为初夏涂上了淡雅的胭脂，钟灵毓秀，大约就是这般灵动与典雅。南京的山虽无雄奇险峻，却各具气质，与众不同。在城市的西南角，五响山正是一个寻古问幽的圣地。三平方千米的景区内，森林覆盖率达到了95.6%。这里丛山覆湖，古迹遍布，青林翠竹，蔚蔚壮观。五响景悠远，山平四面开。从城中喧嚣、古都闹市，到山泉飞瀑、竹海云微，五响山让每一个前来此地的游客，山水随心，无想其他。在中国的传统文化中，山和水总是相伴出现，但大自然的馈赠却远远不止山和水那么简单。在茫茫大海之畔，被称为地球之肾的湿地，悄悄地成为了众多生灵的栖息之所。江苏东台，面朝着广阔的黄海，城市东北角的条子泥湿地，因其形似条状的港岔而得名。这里是世界上面积最大的潮间带湿地，也是全球最重要的滨海湿地生态系统之一。连片丰茂的水草簇拥在广阔的滩涂上，落日灿烂的流光洒下，将无边的滩涂映照成华美的景观。由于特殊的地质构造，条子泥湿地上肥沃的淤泥质滩涂还孕育了数百种底栖生物，成群结伴的螃蟹，藏匿在潮滩中的弹涂鱼，潮起潮落间鱼欢虾跃，水鸟飞翔，生机勃勃。在美丽的黄海之滨，条子泥每天都是一幅万物和谐的生态画卷。眼下，无锡宜兴杨巷镇乌泉村精心设计种植的稻田画，喜迎党的二十大，成为乡村的美丽风景，吸引了众多摄影爱好者前来观光拍摄。晴热高温天气也带来了平时难得一见的绝美云霞。在江苏句容水库，清晨的天空云霞满天，倒映在水面上，呈现出水天一色的美景。长江江苏南通段，一阵暴雨过后，落日晚霞映红了整个天空，远处是壮观的沪苏通大桥，近处武山临江而立，火红的江面上船只穿梭往来，犹如一幅精美绝伦的油画。近些年，南通深入贯彻落实长江经济带共抓大保护、不搞大开发的要求，加快建设沿江生态景观带，打造面向长江鸟语花香的城市客厅。如今万里长江入海口，重现生态之美。